要讲套机，马实是不会为你哦。GGPCC 舅舅蹦恰恰，不然就 PCCGG。对，不然就变成 PCCGG 蹦恰恰 GG。当年最火红的铁石玉龙重出江湖，蹦恰恰和许孝顺将在 TSCC 举办爱在十月铁石闹卡西活动。两人为了公益再度同台，表演经典的 T3900。总共有分五种，五种票价，贵轻。八千，万五，三万，啊，上贵的八十万对吧？哦，你若一张八万，你就一个太旧啦。最近有一个，我不讲，我先不讲哪一国了，就在东南亚看到我们演出。对啊，对，有基金在接洽说叫我们去那边开节目。节目在哦。不要讲，已经被退货了。会不会先被塞器官？对对对对。没有人这样可用，一拿出来验都坏掉了。很巧的是，昨天晚上正好播《铁石一》《铁石二》的电影，真的，对我连续两集，我看了之后就有一点感慨了。对对对，为什么赔那么多钱？对，只想把事情做好，并没有把账做好。别再提了，这样大家会谈到负债。所以他1500万解决了。哦，那个还没有来，没那么快，那个慢慢来了，已经在启动，大家能体谅了。反而是亲友的不好意思。我有个问题，请说。请问我算在亲友里面？当然当然。哎呦。也是玉玲珑包括的团队，我有一次的演出没有付钱，而且是在过年前、所以大家要过年在等着那个钱。我知道大家很急了，可是真的也没办法。我还帮你做了一件事、因为那两个跳舞的，你给了，真是没有办法过年。你给了，我先给。给个多少？我一人先给5000。我说碰过，如果有再给我，我再给你。那我不会给你。我那天觉得，明明大家很催促，为什么忽然间没声音的？那我就应该是这个人。出了什么样的声音？说没，起码卖个安装，卖个安装。好，所以我这样，好轻松哦，这一件。我们今天尽量少谈债务的问题。对了，对了，对。OK， 再看看八个债务问题就好了。后面就不准问了。喂，其实很难呐、我觉得一般人哦，真的没有办法撑过那种感觉的日子。给那个洗铁丝已经浓，你先把洗。有，因为当天很多债主也要来现场问啊。70岁以前有没有可能解决掉全部事情？70岁啊，70岁还有几年？4年了。4年不用啊，不用，相信我。就1000万大概多久的关系？你还是在谈债务问题嘛？现在才第6个而已，还有2个，今年之内就可以处理掉。今年，现在今年是在几个月而已，中秋节，呀，怎么有那么大笔？我才不告诉你。